就在刚刚，由于工作人员失误，一个集装箱在高空坠落，巨大的响声把寻宝人吓丢了魂。为了挽回损失，秃老亮当即决定现场进行拍卖。这原本是某个豪华游轮上游客的行李，但由于游轮在海上失事，这些行李无人认领，加上箱子损坏，现在只能拿来拍卖。打开箱门之后，寻宝人立马凑上前去观察，里面横七竖八的都是行李箱。这个盲盒对谁都有致命的吸引力，虽然撞击后破损严重，但却装满了行李箱。这种集装箱不出意外的话，都有着一夜暴富的可能。杰森立马看中一个黄色行李箱，和泰坦尼克号里的非常像，这难道就是100年前失事的那艘巨轮上的吗？黑胖兄弟看到后，那猥琐的小表情已经藏不住了。这么多的行李，里面肯定有手机、电脑、珠宝等好东西，这完全就是一座金矿。这次指定盘他1000美刀起拍，波姐霸气给出2000，一轮报价下来，乌兹兄弟给到了1万美刀，黑胖兄弟出手就是11000。波姐开始发力，但黑胖加价更加果断，波姐看到后是非常的嫌弃，只要波姐加价，黑胖立马跟